嘘，别说话，听。兄弟们，你们听见什么了？刚才雨刮器在工作的时候，是不是嘎吱嘎吱响？这你要把车开去修理厂修的话，他们大概率会让你更换这个雨刮片，甚至啊，整个雨刮器都让你换掉。这得白花多少冤枉钱啊！其实根本不用。今天我教你不花1分钱就能把这个问题解决。来啊，咱先把这个雨刮片呢给它拆下来，过来看，这儿有个小黑点啊，按住它，按住。然后往上轻轻一拔，雨刮片呢就能拆下来。此时重点来了，来，我们先把这个雨刮器给它轻轻的放到风挡玻璃上，然后你过来看，看到没有？这个雨刮器跟这个风挡玻璃啊，明显就没有完美的结合，它有点变形。咱随便找个纸壳啊，来看，看这头，看到没有？这边结合的明显就很完美嘛。你再看这边，看见了吧？这明显这边就翘起来了，那所以刚才刮玻璃的时候它会嘎吱嘎吱响。既然问题原因我找到了，解决起来不就简单了吗？等我一会儿，咱随便找把螺丝起子啊，然后呢从这个孔里给它插进去，插进去之后把它给往回别一别，拿纸壳再试试啊，这边贴合的没问题，这边哎，这边贴合的也非常完美。OK， 搞定了。接下来呢，咱把这个雨刮片再给它装回去。安装方法特别简单，把它从这里往下这么一插，看这就安好了。接下来啊，就是见证时刻的奇迹。来，兄弟们，咱们上车给电。要是一会儿异响消失的话呢，别忘了给我个小心心支持一下。来，先给电啊，3、2、1，走。放慢1档，听到没有？异响彻底消失了，怎么样？是不是很简单？其实好多东西不是你不会弄，只是你不知道。还想看我修什么？评论区留言。